各位网络上面的投资朋友，大家早安，赶快来看一下今天盘市格局发生一个比较明显的变化了哈。我们在上个礼拜五跟大家提醒到，这一周是三重周线的变盘转折周。那同时在前两三个交易日的盘中解盘，我们都跟大家提醒到，高档区已经出现了明显的一个震荡，或者是说只要压力盘的一个背离过高，都是一个高档比较明显，连续三天都是出现一个明显震荡的出货量能潮哈。那在昨天美国股市出现一个比较明显震荡过程里面，今天就破了一个短期的支撑，大概在8350点，在十点钟的位阶就补出一根中长黑 K 哦，简单给大家一个结论，我认为由于上升趋势轨道短期进行一个跌破，大盘应该是确认按照我们的一个规划，在这里进行一个短波震荡回档，好，针对一个上攻九浪的走势，势必要进行一个 A B C 浪的一个震荡回撤，交易的动作很可能在大型的权值跟加权指数联动系数比较高的这些权值股的一个部分，好，近期的走势会稍微比较压抑一点点了哦。从今天开始起算，很可能短都还要两三个交易日，长一点点可能5到8个交易日。好，不过这盘市格局震荡下压，反而是空手投资朋友好，刚好利用这一波的机会，好，我想说，这一波上涨700点的走势里面，很多投资朋友不但是没有去掌握到哦主升段一个向上攻击，这700点向上走势，那甚至于是一路做空被嘎起来的哈，那刚好利用一个缓涨急跌的过程里面找到一个转折低点，好，我一直告诉大家，空单空错的人不要急着补哦。那今天这个日线图的一个格局的走势，在多头上升趋势轨道的过程里面，最重要的是，我们前几个交易日跟大家讲到哈。盘市格局都没有看到一个明显的攻击波哈，因为不是八法多啊，量价空就是八法空。这个量价多，它不是一个多方同步，同时也不是一个空方同步哈。好，所以今天还是继续维持着这个调整整理的态势了哈。那指数观点，我们一直连续4-5天跟大家讲啊，我认为这个盘势格局在接下来4-5个交易日，好，应该是你可以说用正所谓这8500点故意不让它过也好。那实际上面国际股市在昨天也呈现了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震荡的一个现象哈。那上升轨道在8370，等一下我们来看这轨道是今天是确认跌破的。那平台低点在8350，那8350向上的有一个小 N 头也成型了，好，所以好，这个短升若是跌破的一个状况之下，我们今天一直在注意这个位置点。那实际上面在盘中，我们已经看到一个比较逼近1000亿元左右的一个跌破的动作。那所以我想还是维持的近期来讲哦，为什么我们在近期好会员朋友如果收到我们讯息，我们手上已经至少3-5档的股票已经开始都已经退场，做一个短波获利了结，主要原因就是等待这个回撤哦。那刚好。如果能够找到一个相对转折低，再把资金切回来，应该会是极短波比较好的一个交易策略哈。好，所以回来这个大盘的盘势格局跟大家报告，今天既然去跌破了多头上升趋势轨道，从这一条线延伸上来，大概是昨天的低点，大概是8370点。好，今天一开盘是进行一个跌破的动作。啊，开盘八法是2点低盘，通常黑 K 收在当天的最低到次低。同时呢，这个整理平台进行一个小短波的跌破。如果以这个60分钟的指标来去看这个盘势格局呢，今天的短波跌破的动作可能要稍微再等待一下，是说一个高档区的小圆头已经成型了哈，短波的一个向上对称侧幅的幅度。这个跌破的状况之下，似乎看起来要去找到5-2、5-4的位置点。我们在演讲会已经跟大家讲到了哈，这一个回撤的一个空间跟幅度计算得到。那既然你在高档区已经2-3天的一个形态格局，刚刚去做一个跌破的动作，我想在交易面上面这2-3天就是好好让我们去做功课，你不必担心说。啊，除非正手税在这个礼拜五之前就出现啊一个明显，或者是说这2天就马上定案，好，破里穿头直接过去啊。不过我想利用这个压低下的机会，赶快做好功课，谁有机会复制金豪科，谁有机会在群魔乱舞过程里面，结合我们讲的好控盘指标的台湾之光，成为下一波领盘的一个指标，好不好？好，所以。大盘为什么在这个位阶齁，其实我们在这个位置点整个波段500点的走势获利了结，以指数观点啦齁，在这个高档区以台指期货来讲，我们就不会进行一个追价齁，震荡攻击过高过程里面整在 ABC 让一个回撤，那下一波的一个走势还是有可能是一波3-500点、500点起跳一个攻击波的一个第五浪，或者是一个主升段的一个走势。好，所以缓涨急跌的过程里面，你可以看到慢慢推，慢慢推。好，这个波段一个走势一直推升到这里，投资朋友。
友，到昨天创波段新高，你在心态在做一个最乐观的一个走势，其实上面就会比较比较掌握不到这个盘势格局的脉络喽。好，那我会跟大家提醒到说，在这个位置点应该适当进行一个短调，但是震荡压低下来，好，投资朋友刚好你要把这个适当回吐转折低的位置点哦，想办法去盯紧，因为我个人认为不排除是九浪在这里维持结束之后哈，一个 A 浪。好 ，B 浪过高之后，咱们下杀 C 五波结束之后，还是一个向上奔走型的整理，继续再做一个向上举高，好吧？那这样的一个机会，这样的一个波形的规划，理论上面应该是现阶段盘势格局里面，好，这个机会最大的一个类股次族的一个波形规划。好，为什么呢？来，我们看一下2330的台积电哦。好，同志们，台积电的这一波回撤过程里面，其实大盘在涨升过程里面，好，在这个位置点，好，116块钱，好，前高见到的这个位置点，我们来看一下大盘的一个位置哈，啊，其实就已经见到了，大概是这个位置点，九浪扩延高点，已经没有涨了。好，那把这个金融股再做一个短波背离高，把指数垫高的一个过程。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其实我们从这个位置点拉高上来，好，手上股票可以做一个短波获利了结的哈。好，请大家一个短波获利了结的一个动作，就是为了预防好有这样一个缓涨之后急杀回撤的一个动作。那接下来这个回撤的动作，其实我们大概看着这个图形，大概目标。很明显的就知道说大概会是在哪一个位置点进行一个回撤。那计算这个时间波的过程齁，以周线来讲，那在上个礼拜五的位置点这边已经看到了一个好类似一个五周、21、34周的一个转折。好，所以这个礼拜尽量让它收在一个转折低。好，这个礼拜收黑 K， 反而下个礼拜K 线容易收红的机会比较大，也刚好是空手的投资朋友想办法去切入这一波行情。周线五连红之后，后续应该是一个中多起涨格局，等待一个 A、B、C 浪一个震荡压回之后，要想办法哦顺势去介入后续一个波段走势哦。那2330的台积电，刚好回撤整理这个整理平台 A、B、C 浪的结构，好，我们把它放大来看哦。已经非常非常逼近，好 AC 等到那个位置点了。好，那所以刚好又回撤这整理平台。你说大盘这几个交易日，如果说这一根长黑感觉起来还蛮吓人的哈，那有没有太深的回撤空间？我刚好会跟大家讲哈，今天大概是一个急杀，这个空间上面的低点很快在今天这一两天就会找到，可是嘞时间呢，很可能两三天的时间去酝酿哈下一波攻击和主轴。但是我想，半导体族群在刚好这一波回撤整理平台这个过程里面，好 ，A、B、C 浪一个等浪，这两天的看盘重点在台积电，可不可以再回撤这个整理平台，好，进行一个量缩动作，大盘就没有太深的一个回撤空间哈，再加上3008大力光，好，这两三个交易日也进行一个短波震荡回撤，好，那市场是说这个千元的这个关卡，那这个倒是蛮异常的哈，就是说市场这一波的一个行情到今天为止。啊，最近还这两天还在讨论这个千元股王，看到之后加权指数会不会反转？好，跟过去加权指数在8500点以上，才第一次，好，这个天险刚刚逼近而已，市场还是谨慎恐惧，还在讨论说千元股王加权指数就要反转哦。啊，我想这我比较侧面的观察是来跟大家聊说，这个是很好的现象，好，市场懂得警戒，那让一般的投资朋友尽量还是跟不上这一波的行情。那我就会提醒到所有投资朋友，这一波主升段行情的规划，如果你有听过廖老师这个母亲节的演讲会，对于我们中期趋势的规划，现阶段的盘面上面的证据跟迹象，我觉得是非常好的。好，这个一个看盘重点侧面观察哈，还是维持着高度警戒。那大力光今年赚50块，应该是相当低标的一个估计哈。那我个人认为说，要涨升到26倍、27倍的一个本益比，好，赚38的时候涨到1005，刚好是26倍多。那所以今年大力光如果要一个波段趋势的高点，要乘以26倍，我认为这个空间向上的趋势的空间都还是非常远哦。所以它还是符合我们所说的两低两高选股逻辑。大力光相关类股次族群应该还会是这一个波段来讲非常重要看盘指标哈。那台积电所拉升出来的25日联发科哈，这几天我们都一直告诉大家说，你要稍微注意一下哈。如果再跌不下来哈，所谓跌就是大概就是说破这个整理形态，它却是一个向上奔走的形式。
跟大盘一样。那我认为这一两天在适当进行量缩，今天黑 K 哦，如果说在实体转折低，大概要多等一两天。如果今天能够留下影线的话，你开始要陆陆续续找一些啊，谁是下一档的金豪科，在今天大盘测地过程里面。好，那这个是我普通会员朋友为了追踪联发科，好价位比较高的状况之下，那我们就买小联发科，金豪科到今天为止还创下了一个波段转折高。好，所以我想这个盘势格局再补充第四个侧面观察的一个现象，好，来这里放出高档，今天就没有一个明显的杀盘量能潮，哈啊，这是开盘量通常是这个大户群的作价，我们暂时这个比重，你光盘那个比重就不必放得那么大，但是杀到一个波段短波的一个转折低的时间点，哎，低档放出一个明显的承接出货量，好，所以稍微有一点点出货量，稍微可是低档的承接量相对明显的状况之下，我想这个盘势格局哈，顶多维持着我这几天所跟大家讲的，不是这种崩盘式尖头的反转啦。好，它就是大概就是在这里做一个区间盘整，震荡震荡震荡，好，甚至可能是一个向上奔走的下杀西五波，好，西五要走一二三四五一两个交易日，大概礼拜一礼拜二会看到这盘势格局，最好切入这个进场的一个买点哦。好，所以我们先提析这个盘势格局的重点跟看盘的一个原则，甚至于到今天为止还有将近好十家。十九家将近三十家的一个涨停板，好，所以还是格局是，应该是所谓的群魔乱舞，故意压指数，好，去绑架正所税，好，我在连续两三天有点语重心长，在跟他解盘过程里面就说，这样的金像这样的手法其实是真的非常明显，好，可是小型股还是热闹乱舞的一个状况之下，应该还是可以找到盘面上面哦，下一波攻坚的一个主轴，好，所以总结以上的过程里面，多头趋势没有改变。急杀是一个洗盘，西五波随时结束，大概两到三个交易日，操作的方向，群魔乱舞过程里面，尽量找我们前一波结合大力光、结合联发科、结合台积电的这些指标股，那应该有机会再复制金豪科，好，选到所谓两低两高选股，就有机会做一个向上奔走啊这种盘势格局。那最后再跟大家补充一句话，好，投资朋友，如果这个波段走势到现在为止，你看着刘老师的网页这么久，我们两个月以来，从二月以来，真的是非常诚恳的回馈所有在网上上面的投资朋友，那还没有去掌握到这样交易绩效，即便你的资金比较小，好，我们是诚挚的欢迎大家有任何股票问题来寻求我们帮忙，好，我们应该可以帮大家掌握到更好的一个操作的绩效哈。以上投资建议仅供所有投资朋友做参考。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谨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